好，那么今天我们要这个进行第二章第五节的第二小节跟第三小节的部分，然后我们这学期呢就是讲完这个第二章的部分啊，那第五节的部分呢所牵涉到的是柏拉图的菲佐这个对话录。那么里面谈到了苏格拉底之死啊，我们在上个星期已经谈过了第一小节，那么今天呢要进行第二小节跟第三小节的部分。那么在第二小节这里哈，他在一开始的时候提到这个苏格拉底的这个灵魂不朽的论证啊，其实他在第一小节那边就已经提到过啊。那在第二小节的开头，他谈到说他把整个这个论证给讲完了啊，但是我们的书里面完全没有提到这个论证的内容啊。那但是却谈到了在听完了苏格拉底的论证之后啊，他的学生们所发表的意见啊，那所以我觉得有必要讲一下这个苏格拉底的这些论证啊，他有好几个论证，这个各位从书里面37页开头就可以看得出来，他说 "After listening carefully to Socrates' arguments" 啊。各位可以看到，arguments 是用复数啊，所以事实上，苏格拉底提出了好几个论证啊。那么这些论证哈，并没有名称啊。那现在我要谈这些论证啊，我就分别的给他们名称啊。那么各位在投影片上面可以看到啊，我这些名称哈，就是不同的书里面对于这些论证的名称给的都不一样啊。那我依据的是台大哲学系教授这个希腊哲学的老师徐学庸啊，那么他曾经这个写过一本关于菲斗篇的这个书籍啊，那么书名就叫做《灵魂的奥迪赛》啊，《灵魂的奥迪赛》啊，那么在那里面呢，他就讨论了菲斗里面关于灵魂不朽的论证啊，那他分别的给了一些名称哈，虽然这些名称，有些我觉得可能也还是有商榷的余地啦，但是我们就暂时的依照的他所使用的名称啊，那么第一个论证啊叫做循环论证，但这个循环论证呢，并不是我们在逻辑上一般所讲的那个循环论证啊，那么相反的，他要讲的是这种相反者。这个互相生成哈，这样的一种观点啊，这样的一种观点。那么相反者互相生成，所以呢，A 产生的 B，那 B 呢，是 A 的相反啊，B 又产生了 A 啊，那么因此看起来就构成了像是一个循环一般哈。所以这大概是为什么这个徐学庸老师把这个论证称之为叫循环论证啊，但是它跟逻辑的那个循环论证意思不一样啊，并不一样。好，那这个相反者相成的观念哈，在菲斗篇里面哈，他的确有这样的说法啊。这个我把一些菲斗里面的原文哈，标注在原文的这个页码，标注在这些句子的后面。那这些页码呢，并不是任何一本书的页码，而是最古代的时候，刚编目出菲斗的时候啊，那么那个时候的页码啊，那它通常不会标在书本的最下面，而是标注在这个书本的这个侧面的地方啊。所以当你去查的时候，不管你用哪一个版本啊，你只要找到，比如说这个所有的事物都以相对物来自于相对物的方式生成啊。那么，这个呢，你不论哪一个版本，你大概都可以找到它在这个正文的两侧哈，这个写71A7以及到一直到71A8的地方啊，找到这句话啊。好，那这个循环论证呢，它牵涉到一些观念啊，一些观点啊。那么这个观点呢，我就找了一些句子来说明哈。那么刚刚我们已经看到了这个第一个句子，就是所有的事物都以相对物来自于相对物的方式生成啊。这个是
苏格拉底所提出来的一个观点，然后接着他下面另外有一个观点，这个观点其实就是他的一个主要论证之所在啊。他说，如果变化不从两物中的一物变成另一物，而且再从另一物变回该物，如果不是这样的话，那么而这样的话就会像圆的循环一般啊。那么如果不是这样的话，那么如果变化是呈线性的啊，而没有回转或弯曲的话，那么最后所有的事物都只会达到相同的结果，并且不再有变化啊。那么我们拿生跟死这个来理解的话，就是说在这个循环论证里面，它意思就是说生会产生死，然后死呢又重新产生生，生再产生死，那么这个就是所谓的相反者相成啊。那在下面的这段话啊，作为他的一个论证啊，他主要的一个说法就是说，如果生不产生死，死产生生啊，然后形成一个循环，所以就会什么生生不息啊，这个又有生有死啊，不断的进展。如果不是这样的话，那就会变成只有从生到死，然后从生到死。那么他说这样的话，最后所有的生都会变成死啊，那么就不会再得到相同的结果了啊，这个是就会得到相同的结果啊，就不会有变化了啊，这个是他的这个所谓的循环论证啊里面主要要论证的。所以按照这样的一个说法的话啊，那么生产生死，死会产生生啊，这是苏格拉底所提到的第一个论证啊，第一个论证。那么第二个论证呢，则是回忆说啊，这个回忆说其实在柏拉图的其他的对话录里面也提到过啊，但是苏格拉底在死前，在菲斗这里哈，他谈到这个回忆说，主要的是要证明灵魂先于肉体而存在，然后呢，他在证明了人灵魂先于肉体的存在之后呢，他接着要证明的是，在肉体死亡以后，灵魂还继续存在啊。那么这个就是第三个论证啊。那么这个第三个论证，在徐雄老师的书里面就把它称之为叫做相似性论证啊，相似性论证。所以这个相似性论证跟回忆说的这个论证啊，那么他们分别构成了一个论证的一体两面，一个是说在肉体之前就已经有灵魂，一个是说在肉体之后啊，那个灵魂还继续存在啊。那我们先来看看这个回忆说啊，这个回忆说里面苏格拉底讲过像这样的话啊，他说，如果任何人回忆起一件事，那么他一定在某一个先前的时间就已经知道了这件事啊，那个这样才叫回忆嘛，对不对？所以回忆意思就是说，你早就已经知道，但是你可能什么暂时的忘记了啊，暂时的没有把它放在你的这个脑海中，而把它什么存到了你的档案里面去。那回忆就是把它再重新从档案里面叫出来啊，叫到你的这个记忆体这边来啊，这个就是回忆这件事情。那所以如果知识是一种回忆的话啊，那么这就显示什么？人早就具有知识啊，只是它被存放着，那么它需要什么？透过回忆才能够这个获得啊，这个是这个苏格拉底的说法啊。那另外一个说法啊，他说，假定某人在看见或听到某事物时，不仅意识到这个事物，而且他还意识到另外一个事物，那么这种情况说他在意识这个事物的时候回忆起了另外一个事物，难道不对吗？啊，那么这个就大概就算是他对于回忆说的一个论证啊。那在柏拉图的另外的对话录内里哈，那么他甚至用这个数学哈来证明这一点啊。那么他教导一个小孩子几何啊，那他在教导这个小孩子几何的时候，他只告诉他几个简单的道理，然后那个小孩就搞清楚了整个数学是这个几何的情况是怎么一回事啊。那苏格拉底在那里的说法是，我只告诉他
部分，但是他就知道了这整个的原理原则。这显示什么？这个原理原则其实早就在他的这个意识里面了。所以呢，我透过一些例子，然后让他知道哦，原来所谓的原理原则是这个样子啊。那么如果我要用最简单的方式来说明的话，就是说，当你在学数学的加法的时候啊，那老师并不是告诉你加法的定义，相反的，老师是告诉你一加一是等于二，一加二等于三啊，一加三等于四啊，然后再来二加一等于三，二加二等于四等等啊。那么老师所给你的这些都只是例子。可是透过这些例子，你就知道什么叫做加法了，对不对？你就知道什么叫做加法了。那么苏格拉底用这样的一个方式要说明什么？他说：“所以我并不需要穷尽所有的加数跟倍加数，相反的，我只要什么？这个历世几个加数跟倍加数的情况，让你了解这个加法是怎么一回事啊。”那他用这个来证明什么？说，所以加法其实早就在你的脑海里啊，你只是什么？并忘记了它啊，不记得这个加法是怎么一回事。那么透过一些例子，你就拥有了啊。他说，如果不是这样的话啊，那么我们怎么能够了解一个人哈？就从一些例子当中，他就可以知道整体呢啊。那么在我们刚刚所看的第二句话那里哈，他实际上所讲的就是这个情况啊。他说某人看见或听到某事物啊，就是像看见或听到一加一等于二，一加二等于三啊这样的情况。他说还意识到另外一个事物，就是老师所不曾举例过的啊，比如说二十七加五十九啊，就你从来他没举过这个例子啊。但是在你理解了一加一等于二，一加二等于三的过程当中，你事实上就会知道二十七加五十九会等于多少了啊，你就意识到它了啊。那这显示什么？显示二十七加五十九这件事情并不是老师告诉你的，相反的是在你掌握的这个加法的原则里面所包含的。啊，所包含的啊，那么这显示什么？这个加法的这个原理啊，其实本来就在你的脑海里。所以苏格拉底在他的这个学习里面有这样的一种说法啊，就是学习就是回忆啊。一个老师教导学生啊，让学生去做学习，其实就是什么？帮助他回忆起道理本来应该有的是什么。那么这个道理本来应该有的是什么？其实早就在人的心中，啊，其实早就在人的心中，可是呢，它没有被什么唤起啊，没有被这个回忆这个字眼在希腊文是捞起来的意思，它没有被从你的潜在的啊，你所储藏的你的档案里面储藏的那些档案里面被捞起来哈。现在呢，透过这些学习的过程。事实上就是把它给捞起来啊，让你回忆起来啊。那苏格拉底在这个菲斗这边再重新的提他以前所讲的学习及回忆的这个理论，主要要说明的就是，所以人在出生以后啊，他实际上并没有学到什么数学啊，可是经过几个例子他就知道了。这显示什么？显示他一定在某一个先前的时间就已经知道这件事。那么这个某一个先前的时间哈，如果我们去看这个人哈，比如说这个小孩到六岁的时候学加法，那么他一到五岁事实上并没有学啊，对不对？所以一定是什么，在他出生之前，他就已经知道了啊，在他出生之前他就已经知道了。那如果他在出生之前就已经知道，这表示什么？灵魂在，因为学习的是灵魂啊，对不对？所以在他还没有肉体的时候啊。他已经先知道了这件事，那么这个就是他用回忆说哈、啊、来证明这个灵魂先于肉体的存在啊，这是第二个论证啊。那么第三个论证呢是相似性论证啊，这个相似性论证跟刚刚那个回忆说的论证形成一个对比啊，他所要证明的是灵魂在肉体死亡以后仍然继续的存在啊。那么这个论证哈、啊，我觉得他就苏格拉底讲了很多了哈、啊，那
包含了很多个别的可能有点不一样的论证在啊。那么我们看一下这个他在这里面是怎么说的啊。他说，凡是由部分所组成的复合物都会消灭，而凡非由部分组成的单纯物不会消灭啊。这个是后来哈，在欧陆理性论的哲学家曾经后来在继续提到过的，比如说笛卡尔啊，莱布尼兹啦、啊，他们也都这样提到过啊。那么肉体呢是由部分所组成的复合物，而灵魂却是一个单纯物。那这一句话哈、啊，跟上面一句话结合起来看的话，事实上就显示什么？肉体因为它是复合物，它是由部分所组成的，所以它是会消灭的啊。那灵魂呢，它是单纯物，它不是由部分所组成啊，所以呢，它就不会消灭。那如果它不会消灭，那灵魂就是不朽的，对不对？灵魂就会继续的这个永远的存在啊。那么除此之外，苏格拉底还有另外一个说法啊，这个说法比较跟这个相似性论证的这个相似性有关啊。他说，灵魂与肉体结合在一起时，会有一个是统治者，另外一个是被统治者啊。那么统治者是神圣的，而被统治者是会腐朽的。然后他说，灵魂呢近似神圣者，而肉体呢近似会朽者啊。那么在这样的一个说法里面，这个相似性的论证其实所指的相似就是什么？就是灵魂跟肉体各有他们所相似的啊，一个相似的是神圣的，作为统治者的；一个所相似的是这个会朽的，这个被统治的啊。那么这个神圣的本来就有不朽的意思啊 ，immortal 啊，这个神圣的就是不朽的。那么相反的，这个与神圣相对的世俗的东西，那就是 mortal 啊，就是会腐朽的啊。那他在这里面讲这个灵魂跟肉体的关系的时候，显然就是把它比附成神跟人之间的关系，灵魂比较接近神，而肉体比较接近人啊，这样的一种说法啊。但是在这整个说法里面，你可以看到哈、啊，它其实有两部分，对不对？就是复合物、非复合物，以及这个神圣跟会腐朽的啊，这样的两种不一样的地方啊。那这些在这个徐兄老师的书里面哈、啊，他是把它当作是同一个论证啊。那上面这个论证呢，我说到后来啊，所谓上面的论证就是这个复合物跟单纯物的这个论证啊，到后来还继续被欧陆理性论的哲学家来这个采纳啊。那各位也许会问到的一个问题就是说，为什么这个由部分组成的复合物就会消灭呢？主要就是这些由部分组成的复合物，一旦因为它既然是由部分组成的，所以当然就有可能怎么样，再分解为部分。那么分解为部分其实就是消灭啊。那么这个是一个普遍的古希腊的时候对于生灭的一种说法啊。就是什么是生成呢？生成其实就是聚合，而什么是毁灭呢？毁灭其实就是离散啊。所以他用聚合跟离散来理解生成跟毁灭啊。你比如说原子论者，原子论者认为一个事物是由原子所组成的，那这个事物什么时候生成呢？当原子聚合组成它的时候，那么它就是生成。那么事物什么时候毁灭呢？事物就是在这些原子离散了啊，不再组成它了，那么这个事物就毁灭掉了啊，就毁灭掉了啊。那么在这些观点里面，事实上都隐含了一个，就是什么？物质不灭，就是说原子其实本身啊，原子这个颗粒啊，本身是不会消失的，它们只会离散。那离散了之后呢，它们可能怎么又去组成别的东西啊？所以一个人死了之后，你的身上的原子就什么分散了，对不对？那么有些原子可能什么这个变成土壤的一部分，有些原子可能变成河流的一部分，并且流到大海去，有些原子可能怎么样？比较轻啊，所以就什么漂浮到天空变成白云啊，然后甚至这个下雨之后又这个流到这个地面来，然后可能被
一棵树吸收了，那这颗原子因此就变成了树的一部分，以及等等。那么所以这个世界其实没有增加任何一种一点东西，也没有减少任何一点东西，这个世界只有什么原子的就是聚合跟离散，就是原子不断的分分合合，而我们所看到的就是什么万事万物的生灭，那事实上万物万物的生灭事实上没有就是死了一个人并没有真的少任何东西，他们其实只是什么跑到别的地方去而已，跑到别的地方去，因为离散了所以跑到别的地方去，这个是原子论。那希腊也有人认为这个人或者万事万物都是由所谓的水火土气这个所组成的，这个观念普遍的在整个印欧民族，在像佛教所讲的四大皆空，这个四大皆空其实就是水火土气，那一切都是水火土气所组成，这个水火土气呢组成了这个事物，所以事物就生成了，同样的这个事物毁灭就是什么它变成了水火土气，分散到空气中，分散到土壤里，分散到河流当中，所以就离散了，所以看起来像是什么这个事物毁灭，所以在这样的一个观念里面你可以了解希腊人比现代人不怕死，为什么比较不怕死，现代人觉得死亡就是消灭，就消失了，就有变无了，可是希腊人从来不觉得死亡是有变无，而是什么，而是本来组合出来的东西它现在离散变成别的东西，所以四大皆空，这个四大水火土气就是一个人身体有很多的体液，对不对，这些体液可能什么蒸发了，或者可能流到哪里去了，流到河流里面去了。那么火大概指的就是像是一个人体内的这个热量，那么它可能怎么就挥发了消散了，变成别的事物的温度。那么土可能就是什么肉体，对不对，干燥的肉体，那它如果被埋在土壤里，它可能就分解然后变成土壤的一部分，甚至可能被植物所吸收。那么气就是一个人体内的这些气息，它可能就什么消散在空中，那所谓的消散在空中并不是消失，对不对，它其实是什么变成了空气里面的一部分。那么这个就是有关于这个生死的一个看法。那么在这些看法里面你可以看到，比如说原子论，当他讲原子是最基本的单位的时候，它就是所谓的单纯物，对不对，那单纯物是不会消灭的，原子不会消灭，同样的如果一切都是由水火土气所组成，那么水火土气离散了所以看起来消失的是这个人由水火土气所组成的这个人，可是水火土气这些个别的部分，如果他们是最单纯的事物，再也不会分解成更小的单位的话，那么他们事实上都一直都还在所以它是不会消灭的这个是在这个苏格拉底的第一个说法里面所谓的由部分组成的复合物都会消灭，而凡非由部分组成的单纯物不会消灭一个主要的原因。那我们的肉体很明显的是由部分所组成的复合物，对不对，那而这个由部分组成的复合物一定有一个什么按照笛卡尔的说法一定有一个 extension 一定有一个扩延性或延展性那么有扩延性延展性也意思就是它一定有一个体积，一定会占据着某种空间，那如果它占据着某个空间具有一定的体积，我们当然就可以什么把它区分，对不对，把它的体积除以二，然后这个除以二再可以再什么再区分就除以四，然后再区分除以八，对不对，那么事实上就是把它分解掉是不是把它分解掉，对不对，那么所有的事物如果它是能够被分解的它就会是 mortal 这个对近代的哲学家而言他们把这个 mortal 跟 immortal 理解为是可分跟不可分，如果它是可分的比如说你拿一只刀子捅另外一个人，
事实上你就什么插进了它的这个 extension 啊，插进了它的体积当中去，所以它会死掉，因为它的身体就被你用刀子把它分开了，对不对？同样的，你把一个人的头给砍下来哈，他的头跟身体的部分就分开了。可是如果它就是一个最单纯的东西，也就是它不可分，那你就什么，你没办法把它头给砍下来哈，因为它已经就是最单纯的部分了，所以它没办法变成二分之一，变成四分之一，变成八分之一，所以它不会死。不会被消灭啊，人会被消灭，身体会被消灭。一个主要的原因就是，比如说细菌啊、病毒啊，把你这个身体加以分解，对不对？所以人死了之后，他身体就开始腐败啊，实际上就是被分解掉了啊，被分解掉。那一个最单纯的东西是没办法被分解的，所以它就会长存啊。那苏格拉底把灵魂理解为它就是一个单纯物，意思是灵魂不可分。你不可能什么由一个灵魂变成两个灵魂啊，你就是你啊，所以这个我们所讲的单位啊，就是一个人的单位，其实是用灵魂来计算的，因为肉体是可分的，所以它有可能什么变成比如说大卸八块，变成八部分，可是灵魂永远就只有一个啊，灵魂永远就只有一个。那么这个永远只有一个的东西，它没有办法被分解，没办法被变成部分，所以它就是不消灭的啊。这个是在这个相似性的论证里面啊所包含的一个观念啊。好，那么除了这个之外哈，最后一个论证哈，这个徐雄老师把这个论证称之为叫灵魂不灭啊，我觉得很奇怪，就是说你现在要证明灵魂不朽啊，所以你提出不同的论证。然后你这个论证本身就叫灵魂不灭啊，那听起来就用灵魂不灭来证明灵魂不朽啊，那好像这个真的就有点像是 tautology 了啊。我是说觉得就是如果要给它一个名称啊，它不应该跟灵魂不朽那么接近啊。但我们现在暂时的使用它的这个名称了啊。那么在灵魂不灭的这个论证里面啊，那么他用的是一个理性的论述啊。他首先他说是灵魂使得肉体成为活的，也就是说如果肉体没有灵魂，那这个肉体就是死的肉体啊，所以让肉体成为活的其实是灵魂，所以灵魂是在生命的一方，而肉体并不是在生命的一方，因为有肉体你也不觉得它一定是活的啊，除非这个肉体上面出现了灵魂。那么灵魂在生命的一方，苏格拉底接着论述的是说生命的相对是死亡啊，那灵魂在生命的一方，所以灵魂就不在死亡的一方，那灵魂既然不在死亡的一方，所以灵魂就是不死的啊，这个大概就是他整个一个论证的一个推理的过程啊，推理的过程。那在进行这个推理的时候，他事实上先讲了另外一些不同的推理，在那些不同的推理里面，我们可以看到他的一个思考的方式啊，所以我也把它写在投影片啊这个第三段的地方啊。他在那里面首先讲，他说血呢是在冷的一方，而冷的相对是热，所以血就不在热的一方啊。那你把这个就可以类比到灵魂的情况，就是灵魂是在生命的一方。而生命的相反是死亡，所以灵魂就不在死亡的那一方，所以灵魂就是不死的，那血就是不热的，对不对啊？这样的一种类比啊。那另外他还做了一个说，还有一个另外一个说法，说数字三是在单数的一方，那么单数的相对是偶数啊，那所以数字三就不在偶数的一方啊，它是永远都在单数那一方。那同样的，灵魂永远都在生命的那一方，所以灵魂就永远不会在死亡的一方，因而灵魂就会是不死的啊。这个是他用类比的方式哈，就是谈血啊，谈山啊，然后谈到灵魂，他说灵魂的道理也是如此啊。这个是一些苏格拉底啊，他这有关于这个。灵魂不朽啊，他所提出来的一些论证啊，在这个《飞斗》里面，那我们的书把这些论证，因为第一个太多啊，
第二个，这些论证呢，有些很可能都有一些这个可以这个加以批评的地方啊，那讨论起来就变得非常的复杂啊，所以我们书里面就把它省略过去了啊。那我还是把飞斗里面的这些论证啊，这个拿出来谈一谈，因为一般人讲到飞斗的时候，主要的就是讲到这些灵魂不朽的论证啊。好，那苏格拉底在讲完了这些灵魂不朽的论证之后啊，那么我们可以听到啊，就是他的学生们啊，就目瞪口呆的听老师在证明这个灵魂的不朽啊。那学生什么反应呢？他提到啊，这当中的一个学生叫 Simeas 啊，在我们书里面的37页这一小节的第二行，他说 Simeas claimed to be intellectually satisfied 啊，他说我在自信上完全满足了啊，就是老师这个讲的头头是道啊，讲的很有道理，说我满足了。但是呢 ，and yet 啊，但是怎么样呢？他说，the subject is so vast 啊，他说这个你所讲的这个课题是如此的广大 ，and I have such a poor opinion of our weak human nature 啊。他说：“这个我对于我们这个这个虚弱的人性哈、啊，有这样的一个贫乏的意见啊，就是 that I can't help still feeling some misgiving， 就是我觉得好像还有一点不太确定。就我听你讲哈、啊，很听起来觉得很有道理，可是呢，我好像还是觉得有点不太对劲啊。”就是真的死了之后就没有灵魂吗？啊，这个 Simeas 哈、啊，他这样说啊。那苏格拉底针对 Simeas 的这样的一个说法呢，他回答说 ，quite right 啊。And what is more, even if you find our original assumptions convincing, they still need more accurate consideration 啊。他说，即使你觉得我们前面的这些说法是有说服力的啊，但是他们事实上还需要更进一步的考虑。那么他不论是 Simeas 所讲的 misgiving， 或者是苏格拉底在回答他的时候说还需要 accurate consideration 啊，事实上都显示什么？显示师徒两个人啊都不认为这些论证就能够100%的确定灵魂是不朽的啊。就事实上是不能够确定灵魂是不是就一定是不朽的。那么在这样的一个情况底下啊，这个苏格拉底是不是还要再进一步给予论证呢？很遗憾的并没有啊，因为事实上要完全的证明灵魂不朽这件事情啊，很可能其实是不可能的任务啊，也就是说理性上或者经验上，我们大概都不太真的能够去证明灵魂的不朽啊，至少到康德的时候，康德把这个课题拿出来谈哈，康德就认为这已经超出了理性的界限啊，这事实上是一个没办法这个完全用理性来确定的一件事啊，所以在37页就是我们刚刚所看的这一段啊，最后的四行，他提到他说 ，But rather than revisiting the original assumptions。Socrates switches gears and begins to tell a detailed story about the nature of afterlife. After just having admitted that the immortality of the soul hasn't been completely proven. 他说他自己都承认灵魂不朽这件事情没有完全充分的被证明。但是他也没有再继续的给予证明下去了啊，他反而换了一个话题了。他开始谈什么？谈死后的世界啊，谈死后的世界啊。所以在我们的书里面，因此就没有把这个灵魂不朽的这些论证啊，这个拿出来说啊。不过这个苏格拉底的这些论证，事实上构成了以后在中世纪的基督宗教的世界里面啊，乃至于一直到近代的初期哈、啊，这个哲学家们的一个主要的关心的重点啊，因为在基督宗教的观点里面，这个证明灵魂不朽是一个很重要的课题，
这个是各位可以想象的哈，就是人死了之后并不是就化无有哈，这个肉体是消失了哈，或者说肉体是变成了原子或者变成了水火土气，但是灵魂是在的，一定要灵魂在才有什么死后的审判嘛，对不对？然后才会再能够去谈所谓的天堂跟地狱啊，所以证明灵魂不朽这件事情哈，其实成为后来的哲学的一个重要的课题。但苏格拉底的这个整个关于灵魂不朽的论证，在《腓斗篇》这里哈，其实就这样，那他自己也承认这些论证哈，还不足以充分的证明啊，但是他没有再谈下去了啊，他接着谈到的是这个所谓的死后的世界。那么我们如果还记得的话哈，在前面的第一小节那里哈，他讲到这个苏格拉底生前的时候，对于这个活着的时候人有感官，对不对？那么对于感官的品味啊，对于感官的享受，这样的一个情况，对，他甚至还摸着他学生的这个头发啊，这个发卷啊，这个感受那样的一种触觉，正如同他享受美酒，或者是享受人与人之间的友谊，享受聊天啊，这些啊都是在我们有一个肉体的时候，我们所可以享受到的。这个世界有很多可以品味的东西，他们会成为你生命当中很重要的经验啊。那但是这个主要是什么？跟生前有关啊。那么在这一小节这里，我们主要要讲的是死后的世界啊，死后的世界，因为他后来就没有再继续论证这个灵魂不朽了，他开始谈死后的世界，会是一个怎样的一个世界。所以第二小节这里跟第一小节就有一个对比在啊，第一小节讲的是活着的时候，第二小节呢，这里开始要谈的呢是死了以后的啊。那么各位如果还记得的话，在第一小节那边有一句话说 ，the practice for death is the practice for life， 对不对？就是生的实践其实跟死的实践是相一致的啊，是相一致的。那么我们就要来看看这个苏格拉底的这个对于死后世界的描述啊，那么怎么去跟他的这个生的实践啊，这个可以结合得起来啊，可以结合得起来。好，那么在所以在这一小节的第二段这里呢，他首先谈到，他说 ，Most visions of the afterlife contradict our truly our true worldly struggle 啊，他说关于死后的那些看法呢，常常跟我们在这个活着的时候啊，这个真实的世俗的 struggle 是什么？奋斗、努力，对不对？是相矛盾的啊，是相矛盾的。那么这个 our truly worldly struggle 啊，在两个中译本里面，我不知道为什么他们都翻译成一个翻译成叫现实的世俗斗争，一个翻译成叫现实世界的冲突啊。这里斗争跟冲突来翻译 struggle 啊，我觉得其实是太重了啊。就是我们在这个世间的奋斗，我们在这个世间的努力啊。那么这个死后的世界呢，是常常看起来好像跟这个是相反的啊，就是死后的世界好像什么不需要努力啊，不需要奋斗啊，不需要做什么，对不对？你想象那个天堂，好像一群人躺在这个蓝天白云之下草地上，然后呢吃着葡萄啊，或者想象这个比如说在佛教净土宗里面啊，讲这个所谓的西方极乐世界也是如此啊，都是不需要努力的啊。那所以很就对于死后的世界啊，好像大家所设想的都是这样的一种情况。那么如果是在地狱里面的话啊，好像地狱是逃不出去的啊，从来没有人说我们要什么在地狱里面想办法逃离地狱啊。所以地狱里面很可能什么做苦工。啊，只是在做苦工，对不对？然后是顺从的做着这些苦工啊，所以在这种情况下，跟我们在
人世间的努力好像不太一样。我们在人世间，我们需要什么？要维持生存啊。那在疫情期间，对不对？你要怎么样去维持你的生命？然后你要这个又要能够比如说赚钱养家啊。那么这些事实上都是我们活着的时候所需要做的 struggle。可是好像死了以后啊，不管你到天堂或到地狱，你都不需要去伤这些脑筋啊。所以他才会说这个visions of the afterlife contradict our true worldly struggle。好，那么在这样的一个情形里面，他说 ，the highest values that set before us are nothing more than a projection of our basest desires and fears into the unknown 啊。那么这句话哈，我觉得在两个中译本里面的翻译也译的不是很好啊。那么他说这个最在死后世界哈，我们所立下的那个最高的价值呢 ，are nothing more than 啊，就是不过是什么呢？不过是一种投射，就是我们活着的人的想象啊，投射什么样的一种投射呢？就是我们对于一个未知的领域的一个最低级的欲望与恐惧的投射。他说死后的世界通常是这样的一种投射啊。那这个 into the unknown 啊，它其实是什么？这个同时修饰了这个 basis desires 以及这个 fears 啊，就是我们对于这个 unknown 有 desire 也有 fear 啊，这两种东西，但是在中译里面哈，这个繁体字的中译本，那个into the unknown 只修饰那个fears， 没有修饰 desires。那简体字的中译本呢，只是把这个 into the unknown 呢，翻译了两次啊，这个看起来很奇怪。他说我们面对未知世界 ，OK， 这个就是 into the unknown， 对不对？我们面对未知世界时，最卑劣的欲望与对未知的恐惧啊，那个。恐惧这里呢，又对未知啊，又一个 into the unknown 啊，又放在两个不同的地方在做修饰啊。好，这个是他这里哈所做的一个说明哈。那在这个说明里面，他接着提到，他说 ，In paradise we crave irrationally a pleasure separated from pain 啊。他说在天堂那里呢。我们呢很不理性的追求 pleasure， 追求快乐，然后后面呢修饰这个快乐，说它是 separated from pain， 是一个跟痛苦分离的快乐啊。那这个翻译哈，这个繁体字是翻译成说，我们对天堂存有不理性的渴望，以为在那里只有快乐没有痛苦。这个翻译翻得很顺啊，可是跟整个我们书里面的论述其实不太一致啊。那么相反的，简体字的中译本啊没有那么顺，可是是比较一致。他说，在我们梦寐以求的伊甸园里面，快乐与痛苦分离，这不合乎理性啊。那么所以不合乎理性的在于快乐跟痛苦分离。各位如果还记得的话，在这一节的开头。也就是在上个礼拜的第一小节那里，他讲到什么？讲到苏格拉底把他的这个手铐脚镣拿下来之后啊，那他就觉得什么很舒服，对不对？因为之前哈、被禁锢着啊，那个很痛苦啊，那现在被拿开了，所以就有一种快感在啊。那我们书里面在那里提到什么？他说快乐跟痛苦总是相伴的。总是相伴的啊，没有那种痛苦，你就没有得到那样的快乐啊，没有那样的快乐。所以痛苦跟快乐哈，其实常常是什么？是结合在一起的啊，结合在一起的。那么简体字的中译本说，不符合理性的地方就在于快乐跟痛苦分离了啊。那因为我们呢，希望天堂只有快乐，天堂没有痛苦。你可以设想，如果在天堂你完全没事做，你不需要努力，对不对？
当你很忙的时候，你突然没事做，那可能觉得很快乐，像我们去度假那样。可是如果你现在就是在度假的地方，而且你永远都在这个地方，你可能反而变成什么？觉得很无聊了啊，很无聊了。这个显示什么？显示快乐跟痛苦哈、啊，其实他们就是一个对比啊，透过这个对比哈、啊，才产生出来。那么天堂呢，它的不理性的地方就在这里，就是天堂只有快乐，天堂真的就只有快乐吗？当快乐一直在那里的时候。快乐很可能变成是一种 无聊、啊、变成是一种无趣、啊快乐一定什么伴随着努力所具有的痛苦、啊、然后它才会这个成为快乐、啊、那可是我们在想象天堂的时候其实常常是那个样子、啊、那么这就什么显示了它的一个不理性之处那我们等一下来看的就是苏格拉底对于所谓的 afterlife 对于死后的世界他是怎么去理解他们的、啊、那么他的这个理解跟所谓的我们一般人在想象的那个天堂有些什么样的不同？事实上，这个不同主要的就在这个地方，就是天堂就是纯快乐而没有任何痛苦的这种情况吗？啊，就是我们一般人所想象的。而苏格拉底他所理解的死后的世界，又是一个什么样的一种景象啊？在这里面我们就可以看得出来。谁对于死后世界的叙述是比较合理的、啊、我们休息一下、啊、待会儿再继续。好，那么在我们的书里面、啊、就是关于一般人对于这个死后世界的说法、啊、那举了两个例子、啊、那么一个例子呢，就是这个911啊，911的这个恐怖分子、啊、他们在他们愿意牺牲自己的生命啊。来这个毁灭美国的这个国家哈，那他们的主要的就是他们对于他们的宗教信仰啊非常的坚定，他们相信他们自己在死后啊这个可以这个过得很好啊。那么我们的书里面就提到这些恐怖分子他们对于死后世界的说法啊，这个是在这个37页啊第二段的第四行的地方，他说 ：“After 911, it was said, dubiously perhaps, that the terrorists believe they'll have sex with 70 virgins in heaven。”啊，他说这些恐怖分子呢，他们相信啊，这个他们的死了之后呢，可以跟70个处女做爱。这样的这个想法啊，那我这个 Samuelson 就这个嘲笑他们啊，他说 70 virgins in heaven 啊，他说天堂的70个处女 would very quickly turn into 70 wives in hell 啊，他说你可以设想的就是他变成了70个老婆的话，那就是如置身在地狱当中啊。置身在地狱当中啊，不过这个是这个玩笑话啊。那主要的就是这些恐怖分子对于死后世界的一种想象啊，竟然是这样的一种想象啊。那除了这样的一个想象之外哈、啊，他另外也提到，就美国人哈、啊，他们的这个对于这个美好的世界啊，这个有一首歌，这个歌呢叫 The Big Rock Candy Mountain 啊 ，The Big Rock Candy Mountain 啊，那这个台湾这边好像翻译成叫大冰糖山啊，大冰糖山啊，那就是设想说这个整个山哈、啊、都是由糖果做成的啊，那样的一种情况啊。那么在那里呢，在那首歌的歌词里面呢，他提到啊，就 a hobo 啊，就是流浪汉或者是游民哈、啊、，a hobo imagines a place， 他想象说你能够到一个地方去 ，a place where the bulldogs have rubber teeth 啊，在那个他们所想象的那样的一个地方呢。那个狗啊，因为狗常常会咬游民啊，所以他们就想象说，那里的狗呢，他们的牙齿呢都是用橡胶做的啊，所以跑来咬你的时候，你一点都不痛啊，一点都不痛啊。这个have rubber teeth 啊，只有这个牙齿都是橡胶做的。然后呢 ，the jails have never locked，
游民呢，常常被什么警察抓到这个这个派出所里面去关起来哈、啊。那他们想象说那个地方的这个监狱呢，从来都不锁的啊，所以游民就可以什么这个很容易就溜出来啊。然后呢 ，the policeman hobbled on wooden legs 啊 ，hobble 就是什么？就拐着脚啊，说那个像天堂一样的地方呢，那里的警察呢，他们呢，都是什么瘸脚的，然后呢，这个脚是木头做的啊，所以就是什么追不到游民啊，游民跑得很快啊，这个警察都是掰咖啊，所以都没办法追到游民啊。然后呢 ，hens lay soft boiled eggs， 那个母鸡生的蛋哈、啊，都是什么？熟的蛋啊，也就是说母鸡一把蛋生下来哈，他们马上就可以什么吃了啊，就是吃掉。And there are lakes of whiskey 啊，那湖边的那个湖里面的水呢，都是威士忌啊。And springs of lemonade， 然后呢冒出来的这个涌泉呢，都是柠檬水啊，就是他所想象的这个天堂就是这个样子啊。那么这是他所举的。两个例子哈，一个是这个911恐怖分子所设想的，一个是什么？美国的流浪汉他们所理想的乐园啊，或者是天堂哈、啊，是这样的一种情况啊。好，在这样的一种想象里面，究竟它为什么是不理性的呢？啊，这个下面 Samuelson 做了一些说明哈、啊，他说 ：“It dawns on us that。” The hobo's paradise is a place precisely without hobos. 他说这些流浪汉他们的这个天堂其实就是没有流浪汉、啊、其实就是没有流浪汉。Just as a terrorist's paradise is a place without the religious conviction they prize. 而在这些恐怖分子的天堂里面呢就没有那些宗教的信仰要去达成、啊、就是他们所奖励的，就是你要为真主奉献、牺牲、啊、这些事情，在恐怖分子的天堂里面不需要做这些事情，在那里只有什么70个处女跟你做爱、啊、就只有这样的一种情况。所以呢，他说，所以那些恐怖分子所设想的那样的天堂呢，是 a place very like。The licentious fantasy of America they are trying to destroy. 他说这些恐怖分子所设想的天堂呢，其实就是美国、啊、美国呢就是什么可以随处做爱啊，对不对？只要你有钱，你要跟70个人做爱都没有关系、啊、这样的一个国家、啊、可是呢这些恐怖分子就是要摧毁这样的国家，然后他们相信他们摧毁了这样的国家，他们的死后世界就会就像美国一样啊。那么这当然是一个什么很讽刺的很讽刺的话啊，很讽刺的话。OK， 那这个是一般人的想象哈、啊。那他们的不合理的地方就在于他们在生前所要去努力的追求的东西，到了死后完全是一个完全不一样的。事物啊，变成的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啊。那么他在下面就这个列了这个英国的诗人 Alexander Pope 啊，他这个所提到的一个说法啊，这个说法是Will heaven reward us there 啊？他说天堂会奖励我们哈、啊，而在他那个地方 ，with the same trash may mortals wish for here。啊、就是疯狂的、世俗的、会朽的这些人、啊、他们所这个在这里所期望的那些垃圾嘛、啊、意思是说，你所想的也不过就是你生活的世界当中、啊、你想要去享乐的东西。那天堂真的就是那样的东西吗？啊，这个是 Alexander Pope 啊，他对于这个一般人所设想的天堂，他感到很不屑的地方啊。OK， 那如果一般人所设想的天堂有这样的一种不理性，那苏格拉底所设想的又是怎么样呢？他所谓的这个死后的世界，是一个怎么样的世界呢？
在37页的最下面，他谈到，他说 ，despite some interestingly odd details, Socrates' image of an afterlife is intricately connected to how we live now。他说，苏格拉底的那个死后世界，完全跟我们现在怎么生活是连接在一起的啊。死后的世界并不是一个什么跟现在完全不相干的世界啊，并不是一个不相干的世界。那么这个跟我们现在的这个世界连接在一起呢？这里当然多少就有一些这个善有善报啊，恶有恶报啊，这样的一种想法在。也就是说，你在你的生前做了些什么事情啊？那么这里面有因果业报在啊，在死后的世界，你会碰到什么样的事情，跟你现在在活着的时候你所做的事情是会有一些关联在的啊。那么这个就是他在下面提到的 ，the character we develop is morally clarified and the wicked suffer, the morally mixed must undergo a purgation of their souls, and the righteous go on a blessed journey, essentially hell.Purgatory and heaven 啊，那么死后的世界呢？同样的，一般人他有优点有缺点，所以他一样的要去经历这个死后世界的这个试炼啊。所以呢，他的死后世界呢，有地狱，也有天堂，也有他这里所说的这个 Purgatory， 指的就是这个天堂跟地狱中间的那一段啊。这个是在基督宗教改革之前也有了一个想法，就是人死后呢会先到一个地方等待最后的审判，那么那个地方呢在这个天主教的圣经就把它翻译成叫做炼狱啊。那么这个炼狱呢是一个还不确定你要到天堂还是地狱的地方啊，所以炼狱现在听起来好像比地狱还可怕啊！其实他只是在试炼你啊，不知道要把你放到天堂还是地狱，因为审判还没有进行啊。这个审判要到世界末日才进行，所以人死后其实会到炼狱去。那么，因为这样的一个想法，在当时就引发了这个当时的罗马教会贩卖赎罪券，他意思是说你到炼狱去。如果你有买赎罪券，你可以拿这个赎罪券给这个炼狱里面的这个行政人员，然后你就可以到天堂去啊，你就可以到天堂去。那么所以呢，它就产生了一个这样的风波。所以在宗教改革之后啊，那么新教，也就是我们现在所谓的基督教，就把这些有关于炼狱的篇章啊，圣经里面有关于炼狱的篇章都删除掉了。所以这正是现在的圣经，天主教圣经跟基督教圣经在版本上的差别，就是基督教的圣经拿走了一些篇章，这些篇章有些就是跟这个炼狱的描述有关。那苏格拉底呢，他当然他不是一个基督徒，对不对？但是在他的这个叙述里面啊，这个人死了之后啊，其实还有很多的测试试炼，就好像人在活着的时候一样的，本身就有这样的一种试炼啊，这两者其实是一样的啊。所以这样的话啊，在这个时候啊，并不见得就是什么，就是纯然的享乐啊，这样的一种情况啊，因为快乐跟痛苦事实上是没有办法分开的啊。那么在38页的第二行这里哈，他接着提到 ，The crucial idea seems to be that what we do matters， 而且他在这里面就特别的强调 matters infinitely 啊。And can be regarded from a perspective outside the ups and downs of the pacing moments. 那么在整个苏格拉底对死后世界的描述里面啊，这个具有关键性的观念呢，就是我们现在的所作所为是很重要的，而且他说这个重要，这个 matter 是 infinite， 是无限的重要啊，是无限的重要。你所做的一切的所有的事情哈，
都不会离开你，它都成为你的一部分，所以他说 matters infinitely。 然后呢，他可以从一种这样的一种视野来加以观察，这个视野呢就是什么，超出了我们生活世界那些 pacing moment， 那些短暂即逝的那些起伏，就是你人生的这个得到的中的乐透，或者是得到的好处，或者是这个碰到的这个阻碍等等，这些其实是不重要的。重要的是什么？是你做了什么决定，你心里做了什么决定，并且你把这个决定给实施出来，那些东西才是重要的。至于外在的那些所谓的 ups and downs of the pacing moment， 那些东西事实上是没有那么重要的啊。那么重要的是我们所作所为啊。这个是在苏格拉底的这个描述里面他所这个提到的啊。那么在第六行的地方他说 ：“Inside everything, we do lurks an eternal destiny。”他说这个在一切的背后都隐藏了一个永恒的命运在，隐藏了一个永恒的命运在 ，eternal destiny。在这里我们第一次看到这个这一节的标题“冒险永恒”永恒这个字就在这个地方出现啊。他说有一个永恒的命运在啊。那么这个永恒的命运是什么呢？他说 something that exists time 啊，某种超越的时间的东西。刚刚我们所提到的那个 ups and downs of the pacing moment， 那个就是时间之内的东西。但是呢，在我们的决定作为里面它就这个有某些超越时间的事物，这些超越时间的事物呢，这个隐藏了一个永恒的命运在那里面啊。他说这些超越时间的事物呢 ，is dissolved into our experience of time 啊，它融进到我们的在时间的经验当中啊，融进到我们时间的经验当中啊，它。这个是他所说的这个我们的这个作为当中的一个重要性所以他提到 ，life isn't about having our egos live on in people's mind 他说，生命不是什么，就是要让别人记得你啊，这个死了之后有人记得你，那些记得你的人，他总有一天也会死掉，对不对？那么活着主要不在于有多少人记得你啊 ？Or even in a room unlike our current existence， 或者呢，生命重要的事情也不是什么，这个能够到一个跟我们现在的生活完全这个不一样的那样的一个区域去。那么生命中重要的是什么呢？就是这一段的这个最后一句话。他说 ：“The moral of the story。”他说，苏格拉底讲这些死后世界的故事，他所要说的就是这个 moral 就是他的寓意他的要教导人的话是什么呢 ？As he tells it, is that we should leave nothing undone to attain during life. My emphasis, some measure of goodness and wisdom。他所要说的其实就是在我们活着的时候呢，不要让有些事情没有做。这些事情是什么呢？就是有关于善、有关于智慧的这些事情呢，没有做完，然后就结束了你的生命这个是苏格拉底所要说的，意思是说你要把握着你的有生之年。在你还有这个肉体的时候，好好的做一些事情，这些事情是跟善、跟智慧有关的那么苏格拉底的这个讲法，当然看起来就是一个老生常谈，对不对？但是对于苏格拉底来讲这正是人活着很重要的事情生命当中很重要的就是你所做的是跟善、跟智慧是关联在一起的，
那么这些东西呢会成为某种永恒啊，会成为某种永恒。那这些成为永恒的东西呢，都必须要在你的有生之年啊。所以他在这里写体字啊，这个强调的部分就是 during life， 在你活着的时候。OK， 那如果是这样的话啊，那这个 Samuelson 就问了这样的一个问题，他说。Does Socrates really believe the myths he had told about souls and the afterlife? 他说苏格拉底自己相信他所讲的那个灵魂的关于灵魂哈、啊，也就是灵魂不朽啦，对不对？灵魂跟肉体是二元的啊等等，就是他所讲的有关灵魂以及有关于死后的世界的事，他自己真的相信吗 ？Or is he just giving imaginative flesh to his idea?Of living well in the here and now， 或者呢，它其实只是什么，要让人哈、啊、产生一种想象啊，就是给予那个想象的内涵，想象的肌肉啊，对于有关于我们在此时此刻此地啊的生活，就是所谓的好好生活，是怎么一回事啊？那么苏格拉底呢？他自己真的相信他自己所讲的那些话吗？苏格拉底自己的说法，是这样的啊。他说 ：“Of course, no reasonable man ought to insist on the facts exactly as I have described them。”你可以看到，他说：“当然哈、啊，没有任何一个理性的人应该要什么坚持我所描述的那些事实。”意思是，苏格拉底意思是，他也不真的知道死后的世界会是什么样子，毕竟他还没死，对不对？虽然他已经快要死了啊，所以他说，任何一个有理性的人不应该什么完全的去坚持说他所讲的事实就是那个样子啊，就是那个样子啊。这个是他在这个叙述他自己就是在谈完死后世界的时候他自己的一个说法。那如果是这样，那他讲这些有什么意义呢？他说 ，But that either this or something very like it is true。但是他说，至少有件事情是真的，就是某些在我所讲的那些东西当中的事物，或者至少是很像那个事物的东西，那是真的啊，那是真的啊。苏格拉底的意思当然就是说，所以我讲的其实不是。绝对不是什么，就是确定不变的那样的事实，但是在那里面，含有某些的智慧在里面，含有某些的真理在里面啊。所以他说，这个 either this or something very like it is true 啊。他说有一些东西是真的啊。然后他接着说，is both a fitting contention。他说这一方面呢，是一个很合适的信仰。他把它理解为那是一个信念 ，and a belief worth risking， 而且是一个值得冒险 的一个信念啊，值得冒险的一个信念。那为什么它值得冒险呢？他下面接着说的 ，for the risk is a noble one， 因为这样的一个冒险呢，是一个高贵的冒险。一个人相信灵魂是永恒的啊，然后他因此好好的。在此时此刻的此生当中，好好的去做一个人，去把握世间的善智慧啊，这样的事情啊，然后冒这样的一个险，因为我们其实并不是很确定人生生命当中是不是就一定是永恒的，有可能死了之后什么都没有，可是我们就是要冒这个险啊，这就好像你在这个。摸玩这个买彩券，或者是你在赌一把什么东西的时候一样啊，这个人生是要去冒险的。那最重要的是，这种冒险啊，不像是你买彩券或者是赌博那样的冒险，这个冒险是一个高贵的冒险啊，是一个高贵的心灵，他决定把他的人生怎么样的活的冒险。所以他主要的理由就在这里。他说 ：“For the risk is a noble one。”他说这是一个高贵的冒险，所以我们值得去做这样的一个冒险。那么这个冒险就是什么？永恒的冒险，对不对？就是
相信生命是永恒的，所以呢，既然它是一个永恒的生命，我就要好好的活，在此生当中好好的活，让我此生的这些东西在永恒当中呈现出它的光芒啊，呈现出它的美好来啊。这个是冒险永恒啊，它这个这一节的标题哈、啊，它所要呈现出来的意思啊。好，这个大概就是第二小节的这个内容哈、啊。那在第二小节这里说明了为什么这一节的标题叫做冒险永恒。那么下面我们接着就是要把整个非洲的最后的部分啊，这个谈完。那最后的部分就是什么？就是苏格拉底死掉了，对。那么 OK， 那么所以在这个第三小节这里哈、啊，他一开始就说 "The inevitable time of the hemlock arrives"、啊、他说 "hemlock" 就是苏格拉底所要喝的那个毒药啊，所要喝的毒药啊。那么喝毒药的时间呢，不可避免的。到了啊，苏格拉底终须一死啊，所以现在就是要面临这样的一个死亡啊。那这里呢又发生了一些小事情啊。那这个 Samuelson 呢仔细的把这些发生的小事情加以描述，就如同他在第一小节那边他描述了什么，描述了这个苏格拉底在设想这个灵魂不朽的论证的时候，他摸着学生的这个头发啊，那样子哈、啊。那这里也有一些小事。他说，苏格拉底呢喝了这个毒药，然后毒药开始起了作用，开始麻痹了苏格拉底的这个身体啊。那么这个麻痹了这个苏格拉底的身体呢，他就开始渐渐的失去了知觉哈、啊，从这个全身啊，从下到脚趾，上到头啊，这个他说这个 the school's precious cargo 啊 ，cargo 本来是什么货，对不对？那头盖骨的珍贵的货啊，其实就是脑袋啊，就是换句话说，他整个全身就开始失去了感觉了啊。然后呢，苏格拉底呢 ，he lies back 啊，他所以他就躺上床。And pull the sheets over his face， 然后自己把那个被单哈、啊、拉的，把自己的脸给盖起来啊，就感觉自己应该快死了啊。然后就在这个时候呢，我们看到了非常让人感到惊讶的接着的发展。他说 ，then pops up 啊，他突然跳起来啊，就是要死了。然后自己躺在床上，用被单把自己的脸都盖起来了，突然哈、啊。这个掀开被单跳起来 ，then pops up to deliver his final words 啊，那么说出了他死前最后的一句话。那他死前讲什么话呢？他说 ，Quito， 各位如果还记得，对不对 ？Quito 就是苏格拉底的那个有钱的学生啊。那么他说 ，Quito，we owe a cock to Asclepius 啊，他说我们还欠 Asclepius 一只公鸡。Asclepius 是什么呢？是希腊的这个 Olympus 山上诸神当中的一个神，是医药之神啊。那苏格拉底呢，这个要死了哈，他突然想到哈，他还欠着 Asclepius 这位医药之神呢一只公鸡，然后他说 ：“Quito， 我们还欠那个神一只公鸡啊。”那有可能什么？就是苏格拉底曾经到这个 Asclepius 的这个神庙去。这个许愿或者是这个祷告或者干嘛哈，然后说要这个给他一只公鸡啊。那现在死的时候要死的时候，他突然想到我还欠神一只鸡啊。然后他说 "See to it" 啊，这件事情就交给你负责了啊，你要处理这件事。And don't forget， 别忘了啊，别忘了。OK， 然后呢，苏格拉底才死掉啊，他才死掉。所以，这里就有一个突兀感在啊。那么一个人都已经要死了，可是却还很在乎他曾经允诺要给这个神一只鸡啊。那这里当然会让我们想到说，苏格拉底的罪名主要就是说他不虔诚啊。但是他虔诚到这种地步，就是在喝了毒药之后啊，他突然还想到他还欠神一只鸡啊，要把这只鸡哈、啊、还给神啊，这样的一件事啊。
那么我们的这个投影片上面这个就是 Asclepius 啊，他的这个这个图片啊。那么因为他是医药之神，所以他有一个特点，就是他手上拿着一根手杖啊，这根手杖呢上面有一条蛇啊，上面有一条蛇啊。那么这个蛇的这个形象哈，以后几乎就跟着医药哈在一起哈。现在我们在一些药局，尤其是西方的药局啊，或者是跟医药有关的这个符号里面，都还可以看到一只蛇，卷曲的蛇哈，这个绕着一根手杖哈。那么这主要就是来自于这个 Asclepius 啊，他在希腊诸神当中的一个形象。OK。那我们现在要来谈谈的，事实上就是苏格拉底死前的这个令人感到突兀的这一幕啊，里面所隐含的一个意义在啊。那我们书里面首先讲到一般的解释啊，就是在这一小节的第一段的第五行，他说 Asclepius is the god of healing 啊，他是这个医疗的神奇啊。然后呢 ，a cock is a fitting thanksgiving on being healed 啊。那公鸡呢是希腊人他们在向神祈求之后啊，然后被治愈了以后啊，那么送给神的东西，所以是一个 fitting thanksgiving 啊，是一个很合适的一个感谢神的礼物啊。The most common way of reading this pious and humorous command.Is that life is a disease and death is remedy, which is half right? 啊，那他说，一般人读到 Phaedo 的这个地方的时候啊，那么最常给的一种说法啊，就是苏格拉底的这个很虔诚又很幽默的命令啊，就是要死了，然后突然跳起来说，哎，我们还欠一只鸡哦，哈，不要忘了哈，要把这只鸡哈，这个献给这个医药之神哈，这样的一个 command， 这样的一个命令，他说，解读这个命令呢，是这样理解的，就是什么呢 ？Life is a disease， 生命就是一个疾病 ，and death is its remedy， 而死亡呢，则是这个疾病的康复。那么这个是一般人哈，就是在理解，因为苏格拉底在讲这个二元论啊，灵魂跟肉体二分的时候，他意思似乎是说灵魂是永恒的，灵魂是神圣的，肉体呢是会朽的，对不对？肉体是局限的，所以当灵魂被摆在肉体里面的时候，其实灵魂就被肉体所限制住了啊，就好像变得不自由了。所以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么活着哈，事实上比较像是一种疾病。那么当灵魂可以脱离肉体，当一个人死了之后，灵魂脱离肉体，这个就好像什么，灵魂又回到了自由之身，对不对？得到了这个能够随意的到各处去啊，这样的一个情况。所以呢，在这样的一个意义下哈，死亡是一个什么？是一个治疗啊。那死亡是一个治疗，所以苏格拉底才说，要去感谢这个医药之神，因为他的这个灵魂终于被治好了，终于不被局限在肉体上了啊。那么这个是一般的一种解读。那么 Samuelson 呢，在后面的这个子句说 ，which is half right， 他说这个解读呢只有一半对啊，意思是说这个解读呢并不全然正确啊。那么他就开始去解释为什么他不是全然正确。首先呢，我们就是刚刚看到哈，就是苏格拉底所喝的那个毒药哈。那么毒药这个字哈，它在希腊文呢是这个 pharmakon 啊 ，pharmakon 这个字哈。那么这个字哈，就如同我在投影片上面所显露出来的啊 ，pharmakon 这个字哈，就翻译成英文差不多就等于 drug。可是包含希腊文的 pharmakon 以及英文的 drug 啊，它其实有两个含义在，一个呢当然就是药，可是另外一个就是毒，对不对？像有人被下毒了啊，我们会说就是用动词的话
He is drugged 啊，他被下毒了，就是被放了什么蒙汗药啊，还是放了什么让他昏迷的药？这个人就是叫做 drug 啊。所以 drug 啊，其实有两个含义，一种呢是毒 poison， 另外一种呢是治疗的药 cure 啊，这样的一种情况。那么这个在希腊文里面很明显的哈，就是它有这样的一个含义。那么在英文里面其实多多少少也都还包含有这样的一种双重的含义在。所以呢他提到 a drug is both， 他说所以一个所谓的 drug 这样的字眼哈，其实是两者，这个 both 指的就是 poison and cure， 既是毒也是药。那么 depending on the dosage， 那么它所依赖的其实是剂量啊，剂量的问题。也就是说，一种药如果剂量给的正确，它就治好你了；可是如果剂量给的不正确，你吃太多了啊，你可能就死掉了，一命呜呼了啊，它就变成的是一种毒啊。这个是在古希腊的时候啊，这个他们当时的医药的一种发展啊，那么所得出来的一个看法啊。OK， 那么他下面就提到，他说 ，Just as the entire drama would be read as a comedy or a tragedy， 那么他说一出戏啊 ，drama 是戏，对不对？那么一出戏可能是喜剧，可能是悲剧，同样的。这个 drug 可能是毒，也可能是药，那要看剂量。那么，这个一出戏是戏剧还是悲剧，那也要看他是怎么演呢、啊，对不对？那么他说 ，So too could the word in its context be seen as referring to the poison that kills Socrates if he eats his body, or the remedy that cures him。If his arguments are sound and he truly is his soul， 他说，所以呢，这个从整个上下文的脉络来看的话，那我们就可以去理解到这个 pharmacon 哈，究竟他是让苏格拉底死，还是让苏格拉底生？因为如果我们把苏格拉底理解为就是苏格拉底的身体，那他死掉了。但是如果我们把苏格拉底理解为是他的灵魂，那么这个苏格拉底呢，现在反而什么得到了自由了啊？他这个得到了治疗，所以他现在啊，就像恢复健康一样的啊，变成了一个自由的灵魂啊，这样的一种情况啊。那么我们的作者在这里面跟一般的这个解释不一样的地方就在于。对于Samuelson 来讲啊，就如同快乐跟痛苦是一体的两面，生跟死是一体的两面，毒跟药也是一体的两面，喜剧跟悲剧也是一体的两面啊。其实他们都是什么？这个相关联在一起的。那么，所以整个 Phaedo 啊，你可以把它看作是关于苏格拉底之死，也可以把它看作苏格拉底之生。啊，那这个其实就是它作为这个一体两面的地方。那过去的一种解读呢，则是只看作一面，这个面就是苏格拉底其实是活了啊，而不是死掉啊，而不是死掉，因为他就是什么完全的接纳那个这个苏格拉底的那种灵魂不朽的说法啊。那么所以灵魂在脱离了肉体之后，他其实是得到了治疗啊，这样的一种解读。但是 Samuelson 说，其实这里面就有一个奇异性在，就像快乐与痛苦、生与死啊，他们事实上都是一种奇异性啊。这个是Samuelson 的一个看法啊，所以他才会去说，一般人的那个解读只有一半对啊。那他认为这里面当然也还是有死亡的啊。OK， 那下面的最后这一段啊。那么他提到了这个Oregon 啊，那么 Oregon 呢是这个西元开头的时候的一个基督教的教父哲学家，那么他生活在罗马，而那时候哈、啊、罗马
还没有接受基督宗教啊，所以呢，罗马面对这个越来越多的基督教信仰啊，那么面对这些教徒呢，就会加以破坏，迫害啊。那么奥利根就是其中被迫害的其中一位基督宗教的一个神学家，那么所以他是一个非常虔诚的基督徒哈，那是那种愿意为信仰献身的人啊。那么奥利根呢，因为他是个神学家哈，所以他读了这个菲斗啊，然后呢，他读了之后他很不满意啊，很不满意。那么他就抱怨哈，在38页的最后三行，他说这个他抱怨什么呢？他说这个。The Socrates and company test from those great topics which God has revealed to them and adopted mean and trifling thoughts and offer a cock to Asclepius. 他说读菲斗篇啊，本来非常好啊，就是什么苏格拉底在那里面讨论了有关于这个上帝这个灵魂不朽的问题啊，这个正是什么上帝要显现给古代的希腊人哈，让他们知道，这是一个很重要的课题。那苏格拉底他们在讨论这些东西，他说：“可是呢，竟然从讨论这些东西呢，一下子跳到了这种卑微的啊琐碎的思想里面去，然后说什么要献给这个什么医药之神一只公鸡。”他说：“这个《费多篇》哈，这样写实在是太糟糕了啊！这个 Oregon 是很严肃的人哈，在他看来哈，这个一个真正的基督徒哈，具有一种悲剧性哈。那他本来在看《费多篇》，他觉得非常有悲剧性，很壮烈，而且呢，愿意去探讨这个重要的灵魂不朽的课题。他本来觉得很好，到最后突然看到苏格拉底呢，这个要死的突然又跳起来，然后说要献。”一只公鸡给这个医药之神哈，他就非常的不以为然啊，不以为然。OK， 那么Samuelson 针对这个 Oregon 的这个抱怨哈，他提出了一些批评哈，他说，在38页的最下面一行 ，I have to say with great trepidation 啊，他说我很惶恐的啊，要来这个批评这个 Oregon 啊。那么他要批评什么呢？他说 ，That Oregon seems not to grasp the essence of Christianity here。他说 ，Oregon 这样子来批评苏格拉底，没有把握到基督教的真正的本质啊。他说，为什么没有把握到基督教真正的本质呢 ？For Socrates' joke about owing a cock to the healing God strike me as a kind of naturalized Christianity。那么他说，因为苏格拉底说突然跳起来说要献这个公鸡给医药之神这件事情哈，其实在某个方面是一种自然化的基督宗教啊，自然化的基督宗教啊。那么这个 naturalized 自然化这个意思就是，它不是真正的基督宗教啊，因为古希腊还没有基督教嘛，对不对？而是一个具有基督宗教精神哈，在世俗的生活当中的一个显现啊。那么这个简理智的中译本把这个 naturalized Christianity 翻成叫本土化的基督教，这个好像不是很正确啊。那我们大概就只能照着字面啊，就翻译成叫做自然化的基督宗教啊。那么这种自然化的基督宗教的这种宗教性啊，在什么地方呢？这个就是他下面所要去说明的啊。他说苏格拉底呢 ，after lying down 躺下去 ，presumably dead 啊，好像已经死掉了啊。然后 Socrates pops up 突然又跳起来啊，这个突然跳起来，他说 resurrection like 啊，就好像复活了一样 ，to deliver his holy joke， 然后呢讲了一个好像听起来像是什么？笑话的东西啊，说我们欠这个医药之神这个一只公鸡，对不对？那是一个神圣的笑话。He's a light-hearted piety， 那是他的一种 light-hearted 啊，就是很轻快的、很明快的、很愉快的那样的一种虔诚啊。那我不知道为什么两个中译本都把它翻成叫做漫不经心的虔诚。漫不经心的虔诚好像在批评苏格拉底的虔诚了，
对不对？事实上他这里是要去说苏格拉底的虔诚从来不是那种悲剧性的虔诚，好像很死亡充满了可怕恐惧啊，生命非常的煎熬啊，非常的沉重。相反的，苏格拉底显示出来他是虔诚的，可是他的虔诚却是一种愉快的虔诚啊，是一种愉快的虔诚。那么他不愿意让他的死变成是一出悲剧，他希望在他的死里面啊含有喜剧的成分，让人不要用一种很沉重的方式来看待他的死亡啊。这个是他在这里面所提到这个 light-hearted piety 啊，这个所要表达的意思啊。然后他下面接着提到啊，他说这个我们在 Oregon 的那个讲法里面好像。他要讲什么很好笑的东西哈，就突然很严肃，然后突然冒出一个很好笑的东西，把那个悲剧性给打掉了哈。但是他说，我们如果来理解这件事，然后来看看基督宗教本身，他说 ，There's nothing funny, of course, about the death and resurrection of Jesus 啊，就是耶稣之死以及复活，这里面当然没有什么东西是好笑的啊。But the structure of his death and resurrection。他说但是他的这个整个故事的结构啊，就是他的耶稣死了然后耶稣后来复活这样的一个结构呢 is a very structure of comedy， 事实上就是喜剧的结构，对不对？就是耶稣的这整个故事其实不是一个悲剧啊，为什么？因为耶稣死了然后他又复活了，他说这样的一个结构就是一个喜剧的结构。Essentially, a pub goes weasel routine 啊，那么基本上哈，它就是一个这样的一种规律，就是 pub goes weasel 啊。那 pub goes weasel 哈，事实上是美国的一首童谣啊。那么在这首童谣里面哈，它讲 pub 就砰一声啊，然后 goes weasel 啊，就是那个黄鼠狼就跑掉了啊。作为他的这个童谣的最后一句，唱的时候的最后一句，所以在这个在这首童谣里面哈、啊，他最后就是哦，黄鼠狼就跑掉了哈、啊，所以就产生了一种喜剧感啊，产生了一个喜剧感。那他说，所以喜剧的一种模式就是他在这个最后面要有一个看起来比较突兀的东西啊，一个而且是一个好的事情，而不是一个坏的事情，那么出现。就像苏格拉底突然的这个掀开被单，然后说：“哎，我们还欠一只鸡啊！”就像那样子一样。他说这个就是一种喜剧性的模式。那耶稣呢死了，可是最后呢竟然又复活出来啊，让大家看到，产生很大的惊讶。他说这也是一个喜剧的模式啊。那么这些呢都是喜剧的模式啊。那么投影片上面的这个其实就是这首童谣的歌词哈。那他的歌词其实有很多种啊，因为这个童谣在不同的地方唱啊，所以就会有一些改变。但是不管怎么样，就是这首童谣的你可以看它全部就是每一段就是四句，然后最后一句是什么 ？Pub goes the weasel 啊 ，Pub goes the weasel 啊，就是。最后一句一定是黄鼠狼就跑掉了啊，所以唱起来就会觉得什么很愉快，然后有一种喜剧的啊那种快乐的感觉在啊，快乐的感觉在啊。那么不管在这个歌词里面前面是谁在追这个黄鼠狼啊或者什么，总之就没有追到啊，黄鼠狼就咻就不见了啊，这样的一个情况。我在我们的投影片里面也就是。这个找了一个这个 Pop Goes the Weasel 这首童谣的这个影片，那么各位同学可以自己看啊。那我们就不在这个课堂上播放啊。那你知道说他只是要讲说这是一种喜剧性的模式，就是不管苏格拉底之死还是耶稣这个被钉上十字架，事实上啊，就是照圣女神的讲法，在那里面啊。最后都有一个喜剧的这个结局在啊。那么如果 Oregon 能够理解到这样的一个喜剧，他就不需要去过他那种痛苦的
基督徒的人生啊，他其实应该知道，作为一个基督徒，应该是带着一种快乐的啊，就像耶稣最后是复活了、升天了，或者就像是苏格拉底哈、啊，他在死前他还为什么这个跳起来说我们还欠一只鸡啊这样的一种情况，他认为这实际上是基督宗教的一种本质，他凭什么说这是基督宗教的本质呢？他举这个但丁啊做例子，他说单提啊，但丁这个名字哈、啊，在台湾其实被翻成单提咖啡的那个单提，对不对 ？OK， 单提 ，you might recall name his poetic summation of the Christian worldview, the Commedia 啊，但丁的这个这个作品哈、啊，我们把它这个翻译成神曲，在神曲里面，但丁就描述了什么？到地狱去，到炼狱去，到天堂去，所看到的这一切，对不对？那但丁把他的这个作品哈、啊，称作叫 Divina Commedia 啊 ，Commedia。那么 Commedia 是什么？就是 comedy， 也就是喜剧。所以但丁的这个作品其实是什么？神圣的喜剧啊，其实是神圣的喜剧。那中文把它翻译成叫做神曲哈、啊，其实未必完全符合它的意思。那但丁明明里面还描写炼狱，还描写地狱，对不对？但是他却把他的作品，而且如果你看那个典故的话，但丁在一开始的时候他的神曲哈、啊，他甚至连那个 Divina 就是神圣这个字都没有啊，他就直接称他的作品就叫做 Commedia， 也就是说他直接的就是把他的作品称之为叫喜剧啊。对他来讲哈、啊，这个死哈、啊、是一个喜剧啊，所以但丁在这里面事实上理解到基督宗教的本质啊、是具有一个喜剧性的本质的，它不是一件什么悲惨的事，人死了到天堂到地狱到炼狱啊，这个不是一件可悲的事啊，相反的，它是一件可喜之事，所以他才会把他的这个作品称之为叫喜剧，称之为叫 Commedia 啊。那他认为 Origen 就没办法理解这一点，可是 Dante 啊，但丁可以理解这一点。OK， 那么在这整章的最后啊，在飞斗篇里面最后啊，他说 Socrates once dead is dead 啊，就苏格拉底死了。就死了，对不对？苏格拉底不是耶稣啊，他不会复活，他死了，他就是死了，对不对 ？Whatever that means， 不管这个意味着什么啊，你当然可以跟他把他跟用来跟耶稣做比较，耶稣死了还会复活，苏格拉底死了不会复活啊，以及等等啊，就做各种比较。他是现在重点不在这个比较，他说苏格拉底死了啊。但是在我们人类的世界当中，我们人哈、啊，我们人不是神，对不对？我们不是耶稣啊，我们人是会死的，对不对？但是我们还有什么下一代，对不对？这个下一代未必是你所生的小孩，而是什么？比如说年老的人，他会知道还有年轻的一代，对不对？这个就是所谓的下一代。所以苏格拉底死了，但柏拉图呢？各位如果还记得，在《菲斗篇》。在一开始的时候，我们在上个礼拜第一小节那边讲到苏格拉底要死了啊，那这个学生们来看他，有谁有谁有谁，那么没有来的就是柏拉图，而柏拉图怎样生病了，对不对？柏拉图生病了啊，那么他在最后面就提到，他说柏拉图，他说苏格拉底死就死了 ，but Plato yearned for his teacher's final hours， 他呢，因为他的老师的最后的那一刻。他生病了 gets better， 后来呢却康复了 ，and writes the dialogues， 然后他写了《菲斗》这个对话录，还写了其他关于苏格拉底的对话录，他写了这些对话录啊。那么we sure do owe a cock to Asclepius， 他说我们当然欠这个医药之神一只公鸡啊。人类的世界，其实是什么生生不息的。这个生生不息 不表示你会永远的活着，但是在我们人类的世界当中，有下面的一代啊，一个老师在教书啊，其实很重要的就是有学生，对不对？学生们会什么继续下去啊？
所以他就有了所谓的这个传承啊，所谓的传承啊。那么苏格拉底呢，他苏格拉底呢，他的确是死掉了，但苏格拉底之后有柏拉图，对不对？柏拉图也会死啊，柏拉图之后有亚里士多德啊。人类的世界是一个不断的进展下去的过程。那么如果从这方面来说啊，苏格拉底死了，他这个要献一只公鸡给医药之神，他说我们当人欠他一只神，为什么？欠他一只公鸡啊，欠神一只公鸡，因为我们之后看到柏拉图康复了，然后他写了苏格拉底，让我们看到这样的苏格拉底啊。那么我们的文化，我们的传承哈、啊，就在这里面进展下去啊。这个事实上是什么？在某个意义上来说，这是另外的一种永恒。在我们的所生活的世界，我们的永恒不是靠着人永远活着不会死啊这样的一种方式，而是靠着一代传承一代这样的一种接续啊，来这个让人类不断的这其实就是像什么一个活着的人，他是活着的人。就在于它不是它的细胞永远不死，而是它不断的有新陈代谢，它不断的有细胞死亡，可是也不断的有细胞新生啊，这样的一种情况底下，这个人才能够是活着下去的。那么整个人类的世界也靠着什么？前人死掉，可是后面的人又上来啊，又继续的生活下去。那么在这里面就形成了一个什么？活动着的啊，这个有生命性的一个生命之流啊，正是这样的一种生命之流才是永恒的啊。